私家车在高速路上走走停停，反复变道，气得后车司机竟直接报警，声称自己要追尾撞车。那么他们之间到底发了什么了呢？画面中是来自老杨行车记录仪里的一幕，我们可以看到有一辆丰田轿车在不断加塞，反复变道，似乎和后车堵上了气。据老杨说，当时他在正常行驶，突然一辆丰田车直接从右侧的车道就别了过来，两辆车差点撞上。然而就在他准备变道加速继续赶往目的地时，丰田车就立马堵在了老杨的车前。就这样，老杨被无缘无故的别了好几次。在避让的过程中，老杨差点撞上停在应急车道的大货车，一个急刹车直接让后排的儿子摔了下来，儿子被摔得哇哇大哭。见丰田车还是在阻拦自己，扬言自己就要撞上去，但在妻子和儿子的劝说下，老杨才决定不跟对方一般见识。然而接下来发生的一幕却让他彻底失去了理智。爸爸不要！这个问题就是干嘛？而实际理由。刚才堵你。为什么？在安全的情形下还照做，这种论调也一样的。一派认为，爸爸。老公又来了，他又来了。如果你在高速公路上被人恶意别车8次，你会怎么做呢？老杨为了保证车上妻儿的安全，也不想和丰田车赌气，以免得不偿失，于是他便先把车开到了旁边的应急车道上。几分钟后，老杨估摸着丰田车已经开出去很远了，这才重新启动车辆继续前进。自己才刚刚开出去一截，那辆丰田车又阴魂不散地堵在了自己的面前，时而突然刹车，时而变道加塞，搞得老杨所有的好心情都没了。一气之下，老杨选择了报警。随后，交警根据老杨提供的信息，很快就找到了丰田车的车主小周。当警方电话打过去后，证实了正是他本人开的车。当即，交警就对小周提出了警告。经过这么一闹，丰田车才乖乖的正常行驶，不再给老杨找麻烦。事后，老杨给交警写了一份检举信，并且附上了自己行车记录仪的视频资料。通过查看，警方这才发现，那辆丰田车竟然恶意别了老杨8次。可他为什么做这么损人不利己的事情呢？爸爸不要！这个问题就是干嘛？而实际理由。刚才堵你。为什么？在安全的情形下还照做，这种论调也一样的。一派认为，爸爸。老公又来了，他又来了。男子在高速上气愤报警，直言自己要追尾前车，只因对方太过嚣张。老杨在高速上经历了8次恶意别车后，最终有惊无险地开到了目的地。可他怎么也想不通，自己和丰田车主根本不认识，为什么要这么为难自己呢？原来小周和老杨在过收费站的时候就曾打过照面。当时老杨一个没注意，自己先加塞了一下，差点让小周撞上旁边的护栏，气得小周连忙打喇叭。当时老杨也意识到自己的行为有些不妥，于是开出去没多久就主动变换了车道，跟在了一辆货车后，把没有堵塞的右侧车道给小周腾了出来。原以为自己这么礼让一下，对方也能感觉到自己的歉意，可他却没想到小周十分容易怒路，这才导致了后面发生的事情。据了解，小周还有几天就要结婚了，可这么一来，婚礼只能推迟，等待他的将是3到6个月的行政拘留，也不知道新娘还会不会等到他出来。大家觉得呢？